来看看小卡外线面对理查德再来3分，没有能够投中。今天就是3分手感不好。对，我感觉这个球他还是想把3分球给试开。波瑟反向挡拆，哎，往内线掉，直接失误了。但是理查德救回来，底角梅尔顿的3分球怎么样？行，哎呀，梅尔顿进球了。梅尔顿这赛季啊，3分球一旦回来，他对勇士来说还是很重要的。是，其实就是，即便刚才啊，梅尔顿这个进攻可能个人攻的也不多，但是防守表现真是好。是的，小卡底角球权转换能力真强。邓恩远端又这个球其实可以往大洛手里看一看啊。巴图姆来了，左侧底角边界位。巴图姆最近确实也是球队往上走的重要的助力啊。这边霍福德外线再试一试，但还是没有。霍福德现在准的只剩下一个右底角了。就是他在弧顶今年只有不到30%的命中率，而且这个球其实抢也没有抢出时间来。是的，抢的实际上挺不理想。提前加小卡，小卡走右路回传球，看看这个外线谁来接应？再给巴图姆，再来一个吧，再留一个。老八爷连中2个底角3分，是在同样的位置都接乔丹米勒的过渡球。这样单节比赛啊，快船是净胜12分。是的，在上来3分钟5个失误的情况下，对，随后呢很好的调整回来了。因为今天在勇士的进攻上呢，现在失准的也非常严重。